啊，这，我又喝多了。我真的，我是谁？我在哪？啊，我是谁？今天要去三亚，然后我现在在赶往飞机的路上。我昨晚喝到几点我忘记了，我只知道早上起来是被电话吵醒的，10点多，大概4、5点钟睡的，我不知道。我天哪！这个机场的全家，你是认真的吗？看这玩意儿我都想吐。Hello， 我现在要去冲浪喽！今天天气超级好。吐，换屁是不是？准备好你的第一次冲浪了没？看他马上要穿救生衣了。兄弟，不要走，头看右边。早开子 Later.我这一天就黑了这么多。嗨，哇！我今天早上差点起不来床，我起来之后浑身酸痛，因为我昨天去冲浪了嘛，感觉我整个胳膊还有腿都非常酸软，我今天可能需要按摩一下。然后今天是来三亚的第4天，我今天下午约了一个胶片风格的拍照，找了一个摄影师，然后我们去海边拍照。之后呢，约了文华东方的海角轩餐厅去吃饭，然后可能今天再去做个 SPA 吧，因为今天实在是太累了，我浑身真的已经就是好像被人打了一通的那个感觉。点的一个外卖，一个海南鲍螺粉。之前我来三亚的时候吃过那个海南粉，感觉跟那个海南粉味道差不多，就是有一点甜口的，然后黏黏的，不知道大家吃不吃得惯。这里面有一个清补凉，也是这边的特色。清补凉的话，好像就是椰奶里面加水果，然后有一些豆子什么的。不错哎！我上一次来三亚的时候是夏天，然后半夜的时候大家一起喝酒，说点个外卖吧。然后我跟大家提议说，海南粉是特色，那我们就点点海南粉吧。他们还以为很好吃，然后就点了6、7碗。结果因为好多都是东北人，吃不惯这个味道，结果有3、4碗都给我了，然后剩下的就扔掉了。大家还是点了东北烤串。我一边吃饭一边在看一个 B 站上叫 Rose 的 UP 主，感觉他的内容还蛮猎奇的耶，就把手机放在这儿，看看他是怎么反杀富二代的。Damn bro。 Rose 小鹿，然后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高
高富帅渣男的故事。我现在要去拍照片啦，约了一个拍胶片风格的摄影师，待会儿应该是去海边拍吧，然后看看我们的成果吧。今天的天气还不错。Hello， 看一下。哦，妈妈。然后呢，我选了2套衣服，一套是这个复古婚纱，还有另一套是红色的泳衣，外面披一件白衬衫。Light as a feather when I'm floating through, reading through the daily news, measuring the hurt within the golden rule. Centimeters of ether, I'm heating the speaker. Motivational teacher with words that burn people. Singing the headlines, line with discord. It's either genocide or the planet in uproar. Never good. The rules in paradise are never nice. The best. 秃头星人。我先看看我头发有点乱。我们现在来到了文华东方酒店，你入境了，来吧，挺好看的。然后我们来吃那个叫海角轩的餐厅，说是风景很好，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海角轩。冻得瑟瑟发抖。冬天来海边吃饭还是有点冷的。哦，又做过呀。别碰到锅。什么东西不敢吃？海鲜酱，你说这白白浪费这个。好了，那今天我们已经拍完照片，然后去完海角轩吃饭了。我现在头发已经炸毛成这个样子，好累。我现在要卸妆、洗漱、睡觉啦，明天见。来三亚这么多天，我已经放弃抵抗了，穿上了这双舒适的、丑陋的拖鞋。我现在要去一家好像评价还不错的 SPA 馆去做一个 SPA， 然后待会儿可能会去一个咖啡店吧。其实我很长一段时间以来都会经常自己一个人去旅行，就说出来可能周围的朋友都不会信啊，然后会觉得啊你是不是那边有朋友或者有小哥哥什么的。就其实我蛮习惯自己一个人出去玩，性格比较古怪。然后经常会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所以我自己一个人出来玩的时候，其实是特别开心的。我可以有大把的时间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就觉得好开心。我们到啦，这个荒凉的劲儿有点像泰国了哦。嗯哼，是这里吗？居然还写着网红 SPA。哇，这洗
西啊。在哪里？阔西。哦。这里还是有点泰国的感觉的哦。但是要选国法是精油 SPA 吧。可以。这个花草茶的味道怪怪的，没有什么泰国的味道。那再烤点肉皮，挺好样的，可以吃。这才正宗东北派的这个。 스바지만 너나